一种就是只想一次猜中天花板或地板的好朋友们，而这样的朋友呢，有一个共识，就是每天想问高点在哪，现在是不是要 all in 空，还是要 all in 多？但是在2026这种验收加上波动放大的环境里面，市场走法很可能是边验收成绩，边轮动，边修正估值，它不一定会给你一个完美的 V 型反转或是 M 头让你猜中，结果呢，往往会变成多头没跟到，修正呢你也没避开，手续费倒是缴了一堆。就像有人只会想问房价最高点在哪里，但是你从来没有认真想过，我到底要住在哪一个区域，哪一个生活圈可以长期安家。好，那第二种是这2年非常典型的题材信徒，只要看到题材不看成绩单的人，只要新闻沾边有 AI， 法说有提到有接触相关 AI 客户，哪怕现在 EPS 还没起来，本益比已经40-50倍了，只要股价一回落，他就当成上车机会。老实说啊，这样敢冲敢拼，在2025这样的暴冲年，真的有机会赚到一大段。但是到了2026的验收型多头，风险呢就会瞬间放大，因为市场会开始认真检查这间公司到底有没有赚钱，毛利率有没有上来，现金流稳不稳定，还是呢只会说故事没有结果。当资金从纯题材股撤出，开始往看得到 EPS 现金流稳定的那一边移动的时候，习惯只看题材的朋友就很容易会变成接最后一棒的那一群好朋友。所以我会用一句话提醒大家，题材可以当加分题，但是千万不要拿来当主食。2026市场拿成绩单来分队。华冠投顾首推荐分析之特别有价证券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华冠投顾1金管投顾新字第015号。